4114公里有多长？它装进海上丝路的传奇，绿海龟的家园，承载岭南人的乡愁，书写独到的岭南文化。永春，请指教。但有远不止这些。路止于此，海始于斯。茫茫海浪里，山海一湾，汇成千年一月。大海里的故事，有众生，也有众望。有人祈祷海不扬波，有人享受乘风破浪。每一个浪头都在涌动新的方向。每一个人都是海浪里的乐天派。人们喜欢生机勃勃的绿，因为探索世界的勇气始于探知自然的好奇。色彩在北回归线的画卷喧嚣出旺盛的生命，青山中盛满苏东坡的诗情，云水间漾出另一种惬意。山河远阔，心有常闲，在绿意葱茏中回归生活原点。温润的岭南，掸去远途之客的风霜。天南地北的人，用一个家字聚拢世间亲情。一座800年的长桥，一条情感的纽带，百年老字号，点亮红火的街巷。在广东，从不缺乏创作欲。一刀一刻，绣出粤式花样。每一件纯手工都是限量版。锣鼓喧天，亮出英姿飒爽。永春，请指教。有一种时光叫一盅两件，有一种习惯是得闲饮茶。粤菜之美，寻回千年一味。鲜发端于齿，潮州滋味深藏在千锤百炼间。生活冲泡进岁月时光，色点睛于魂，重现月颜风采。
好客之道，有口入心。热爱生活的人从五湖四海而来，意外有趣的灵魂涌动出越是热爱。用活力点亮世界的舞台，正青春相聚在最美的湾。这里是活力广东时尚湾区。